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瑞威创办人兼总裁 Dr. Lim Boon Hong。好，欢迎大家来新加坡，我们又回来了，我们给这一个掌声哦。那么好，那么通常我开始讲的时候呢，我很喜欢跟大家分享这句话哈。那么我时常也跟大家分享这句话。那么今天允许我再次重复哈，先跟大家分享这句话。那么为什么呢？因为这句话对我的影响是非常非常大的。哦，我大概在十多年前，当我第一次听的时候呢，它对我有很大的影响哈。那么我相信，如果这句话对我有很大的影响，那么肯定的，对你也可能会有很大的影响。如果你想要的话，或者你看得到的话。那么这句话当我听到的时候呢，他是用英文这样讲的哈，他说 ：“For yesterday is but a dream, and for tomorrow is only a vision. But today we'll live is going to make every yesterday a dream of happiness, and every tomorrow a vision of hope.” 听得懂吗？听一下不？是什么意思呢？意思就是说，他华文是这样的，他说：“昨天只不过是一场梦境。”而明天呢，只不过是梦想。不过，要是我能够为今天好好的活的话，那么每个昨天都会是快乐的梦境，而每个明天将会是一线希望的曙光。对了，各位朋友，各位兄弟姐妹，昨天毕竟已经是过去了，我们不需要为昨天而烦恼。那么明天还没有到来，我们也不需要为明天而担心。最主要的就是我们能够为今天好好的活，我们能够为现在这个时刻好好的活。那么要是我们每个时刻都能够为现在好好的活的话，那么肯定的，每个昨天都会是快乐的梦境，而每个明天将是一线希望的曙光。所以我时常讲，在人生过程中，其实不管你在什么地方，不管你在哪里，不管你在做什么，把你所做的做到最好，成为最好的那一个， be the best。好，要在家里的话呢，如果你已经有孩子了，成为一个最好的爸爸，成为一个最好的妈妈，成为一个最孝顺父母亲的孩子，成为一个最好的兄弟姐妹。那么在工作上呢，成为一个最好的一个上线，最负责任的一个上线。那么有可能你不是上线，你只不过是一个别人的下线， it's OK。 成为一个最守纪律的下线，成为一个最能够配合的下线。有可能你觉得你不是一个领导人的料，你只不过是一个跟从者而已，没关系，成为一个最态度最好的跟从者，成为一个最守纪律的跟从者。有可能你不是什么大老板，你只不过是一个小职员，没关系，成为一个最负责任的小职员，成为一个最好的那个小职员。有可能你觉得你不是那棵大树，你只不过是一棵小草而已， it's OK， 成为那根最勇敢的小草，成为那根最有自信心的小草，成为那个最轻的小草。要是每个时刻我们都能够为今天这个时刻好好的活，做到最好的话，那么允许我再重复，每个昨天将会是快乐的梦境，而每个明天将会是一线希望的曙光。那么来自全世界各地的Reway 的领导人，大家早上好，欢迎你们来到新加坡 Marina Bay Sands 我们的领袖培训会，浩然之气跨越界限的领袖培训会。那么在这里通常一般还没开始之前呢，我都会有一些报告要做哈。那么一般通常我都会怎么样做呢？我都会先报告业绩，是不是啊？说到我们做的多了不起是吗？平常都是这样的啦。一般以来都是这样的，在过去几年每三个月都是这样的，我都会报告业绩。
不过这一次当我看到我们的业绩的时候，好，三个月刚过嘛，我看到我的业绩的时候，我很想报告，因为我们的确做得很好，我们的确做得很不错。好，不过我想我报告出来过后，我觉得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了。为什么我这样讲呢？我发现到一个数字对今天的 Reway 来讲已经不能够代表什么东西。好，可能我可以再强调一点，就是今天比如说我们做了1500万，比如说我们做了1800万，那么我们三个月做得更好，我们做了2000万，比如说，那么有什么分别？有什么意义？它已经没有意义了。为什么它没有意义呢？因为好不好是比较的，对不对啊？对不对？哦，这边华人都有很多啊，听得懂华语。好，那么好不好是比较的，可能我可以拿这个东西来比较一下哈。最近我跟几个人分享过，我们看东南亚，整个东南亚所有的东南亚的直销公司哈，我们讲拿一间最大的来比，好，一个直销上市公司，十多年了这家公司，我就去查了他们的业绩，我就发现到哈，有这样的现象，我把他们十多年来最高的三年的业绩，最高的三年的业绩加在一起，不如我们过去做的十个月的业绩。所以刚才还没开始之前，我在跟 Simon 在外面，我就跟他讲，其实什么1000万2000万，其实100万200万也是很多人，对不对啊？因为多不多好不好是比较的。我知道这个东西很大，因为我看过小嘛，是吧？我知道这个东西很长，因为我看过短，要不然我不懂什么是长。所以我给你们知道，就是说今天的 Reway 已经来到这个地步了，它已经不是这个公司可以还是不可以了，它已经不是我要再观察一下这家公司要做的怎么样，它已经不是这样的了，因为它已经做到过去30年在东南亚的直销历史里面我们做到了没有人做到的，我们已经在制造历史了。所以现在重点是什么呢？重点就是你要不要成为这个制造历史的一部分，你要不要跟我们一起来创造这个历史，成为我们的一部分。我是里面的一部分，我很骄傲，我是里面的一部分，我很高兴，我很感恩。好，所以这就是我们现在做的多好。好，所以真的真的有必要真正的一个很热烈掌声给在座所有的 Reway 的领导人。那么今天又是我们三个月一次的领袖培训会，那么这一次呢真的比较特别，跟以往的领袖培训会，有一点差别。什么差别，第一个最大的差别就是我是 MC 今天所以 MC 的责任就是七早八早就要来，我5点多就到了这里，然后我就看灯有没有问题啊，他的 slide 会不会出来啊，这是 MC 的责任。那么叫人家关手机也是 MC 的责任，是不是啊？所以可以，你们可以把你们的手机关去静音吗？还好我还记得，不然不专业，要做一个称职的 MC，就是我们把手机关去静音，以免骚扰到别人，的注意力，好了没有？都很自动已经关了是吗？好，那么今天呢最主要的分别就是说，今天这个会议，跟以往的最主要的分别是什么呢？就是这一次的讲师特别多，可以算是我们用所有的在二月份做到丁米利的这些领导人，今天都是讲师，这也是非常非常难得的，那么今天呢他们已经不是站在台上跟大家分享了，因为我发现到，在做 Reway 的人有很多，之前都没有直销的经验，
对不对？很多人没做过直销的，对啊，我们前排这些领导人很多都没做过直销，所以他们没有这样的经验，很少也很少有站台的经验，也甚至有一些在台上呢，他们手脚都发抖了，所以有很多很珍贵的，很好的经验哈，就因为他们没有这方面的经验而无法表达出来，是非常非常可惜的，所以那时候我就思考了一段时间。我就发现到说，他们真正强的其实是要坐下来讲话。我们直销都必须要坐下来讲话嘛，对吧？我们通常都在桌子上跟人家谈，他们是特别特别强的。所以这一次呢，我们就有这样的一个安排，安排他们全部坐下来，就希望可以得到他们真正的一些经验和他们在做这个行业的一些心得。这也就是我们在做今天来的目的，对不对啊？就是要跟这些领导人，吸取他们成功的经验，因为经验永远是最好的老师，但是最好是别人的经验，我们不需要自己去撞墙来学到一些很简单的道理的，我们看到别人撞墙了，然后我们可以学，对不对啊？好，那么今天呢会有五个阶段，这五个阶段呢都有名字哈，可能我可以。在还没邀请他们上来之前呢，我可以一个一个跟你们分享一下。那么第一个阶段呢，叫做古稀之年创大业。好，从这个名字你就可以知道哈，古稀之年是什么意思？好，都是七十岁，七十岁就是古稀嘛，对吗？好，古稀之年的意思就是七十岁以上的人哈。那么当然我有偷吃一点。里面六十多岁的我也掺进去，这样偷吃一点，可以偷吃吗？还好，所以这些第一个就是我们找一些年龄比较我们的长辈，年龄比较大的一些做得非常成功的一些领导人，来跟我们分享这个第一个阶段。那么第二个阶段呢是果断破釜定江山，这些都是我想的，所以我应该还记得。那么这些从这个名字来看呢，你就会发现到这些人之前都是有在还没做立威之前就已经小有成就的，就已经甚至有一些很大的成就的，就是在外面比较可能担任比较高的职位啊，还是曾经做一个很大做过生意的人。他们怎么样把之前的这个东西放掉，然后全力以赴在 Reway 哈。那么今天这些人也在 Reway 做得很好。好，那么第三个是什么？朝阳蓬勃显荣耀哈，就是一些年轻人，二三十岁的年轻人，那么这些刚刚出来社会工作的，没有什么经验的，为什么他们也能够在 Reway 做得这么的好？这些就是我们想要知道的。那么第四个就是巾帼也能胜须眉。代表什么？代表什么？女人哈，其实女人要把这个行业做得好，这是不简单的，对不对啊？因为她们还要兼顾很多很多方面，所以我们就要从这些女人身上呢，非常了不起的女领导人身上呢，我们要知道她们到底成功的秘诀是什么，怎么兼顾到家庭。那么最后一个叫做“柳暗花明又一村”。你们懂什么意思吗？你们懂柳暗花明多又一村的前面那一句是什么吗？山穷水尽疑无路，然后柳暗花明又一村，意思就是说之前他们是在还没遇到 Reway 之前呢，已经穷途潦倒，甚至遇到绝路了，已经很糟糕的情况，遇到很不幸的遭遇有可能，那么做了 Reway 过后呢，翻身的一些人，我一个一个介绍哈。接下来的这些分享者，第一位，我们的男神柯崔娜。男神是我们一开始在马来西亚就跟着我们到今天的人。第二位，光叔，潘大光。第三位，安格利。第四位 Uncle Day。 第五位来自印尼的苏拉巴亚的巴哈利。
最后一位，来自印尼苏拉巴亚的范西蒙。好，那么这些人哦，我前几天拿一个 calculator 算一算他们的年龄，哦，我发现到加起来都有400岁了。那么400年，哦，我们可以去到中国的明朝了。哦，那是孝庄皇后还没出世。懂孝庄皇后是谁吗？懂康熙是谁吗？康熙的阿嬷就是孝庄皇后了。哦，那康熙是谁？就乾隆的阿公。哦，这些人加起来可以去到明朝。哦，那么是到底是什么原因，到底是什么东西，哦，导致他们今天在这样的一个年龄，好，还会这样的拼，而且达到这样好的一个成绩，在瑞威。当然在还没有访问他们之前，我觉得你们有这个必要再给这一群非常了不起的我们瑞威的宝一个掌声。其实我是有点紧张。好，应该从谁开始呢？其实我觉得我应该从南姐开始。南姐就是 Mr. Ko Chui Nam。 那么南姐是我们一开始Reway 去大三角开始的时候呢，他就是我们头几个，可以算是头第二个加入的人。所以我是老实讲，我是非常非常感恩里面有南姐这样的人了，真的。所以可以问南姐一下，南姐，你是你为什么会加入立威的？那个时候我们什么都没有，那么 office 也没有，什么都没有，纸袋也没有，为什么你会相信呢？为什么你会做立威？在加入立威之前，真的是说60岁的人哦，一无所有啊。为什么？因为没有加入立威之前，我已经真的什么都没有，屋子也卖掉。车也卖掉。那时候又得了一场病。8个月不能走路，所以我要感谢我的太太。8个月坐在轮椅，直到我可以开始走路。为什么你坐在轮椅？杨姐，什么？为什么坐在轮椅？坐轮椅啊，因为那时候在应该是2006年的时候，我这整身的病也没有照顾我的健康，所以等到那个病来说，早上一起身哦，真的是真的不能够走了，因为两个脚啊完全不能够放下来，一放下来就两个脚的筋一直抽筋，所以去医院检查的时候，我脚这边哦，他就是说细菌感染到要开刀。那时候检查到我有糖尿病、高血压，我的皮肤敏感，我也不知道是什么病，一直来很多年不会好，所以检查之后开了刀。因为那个伤口是里面全部是脓啊，每天要去洗，也没有缝回来，那个痛苦啊，每天早上
要去洗的时候一直在会飙那个冷汗出来，为什么？也没有打麻醉啊。嗯。洗完之后那个纱布塞进去，明天拉出来，连那个血都拉出来哦。这样洗了四个月，到他口伤口收起来，再下来四个月八个月不能够走路，人瘦了，好像我以前也是这样的，瘦了三四个 kilo， 嗯，连个楼梯啊，一个都不能够踏上去啊，没有力啊，嗯嗯，所以你看那时候，全部都没有，真的是没有，屋子卖了，租金也给不起了，嗯，搬回老家了，所以那时候。你一个人吗？那时候我一个人住，因为那时候我太太孩子几十年来啊都没有去打工啊，嗯，就是我这时候就是吉隆坡打工，嗯，我一个人在大圣教，就是你发生事情了他们才去打工啊，所以我一个人在大圣教我也是不放弃啊，因为我只是在等个机会，为什么？因为我还一个人在大圣教，什么我都做，走路没有力我都还在做，连那辆汽车都在出黑烟，远远朋友就知道是我来了啊！所以你看呢，啊，那个辛苦的时候，最辛苦的时候就是一阵子哦，每天呢，哦，我都在吃什么？吃那个罗迪煎的，早上只是一块罗迪煎的，一杯茶，也是这样挨过去。所以到在2008年一到塞门的时候。他就带老板来的时候，我就因为一路来我就参与很多，在一直做的传销，不过都没有什么，因为产品啊价位太低，讲了整天卖出去也赚了不几十块，所以知道这个产品，再加上我的病痛，那时候开始老板我只相信他拿一张白纸一直在写，一直在讲产品好处，我就接受这个产品，因为我知道如果真的可以吃好这个产品，我一定可以变回来，因为几十年了没有机会了，所以我吃了这个产品，我又一个问题来了，我找了很多朋友在谈，其中一个好朋友他就帮我讲，你到现在还要再做，没有放弃，如果你要做，现在你这样辛苦的时候，每个人看到你来一定会先跑掉，为什么？怕你借钱呢，啊？这样为什么我会做咖啡店，就是我这个好朋友丢水信，他协助我开这间咖啡店，所以我才会在那边咖啡店，那时候在咖啡店因为人家你要喝茶你就不会跑掉嘛，对吧？所以我就可以谈，所以从那时候起每天在谈啊，那个季节真的每天都有啊，我也不放弃，所以我做到现在，如果我还在做咖啡店，你想想我的日子怎样过，每天早上四点起来要做到下午去，所以我觉得真的第一位我要感谢的就是Simon Wong带我进来这边，还有谢谢我们的老板Dr. Lim，如果我在立位现在我觉得我在做一个月的我的income哦，我可以再做咖啡店四年一做收入，所以我相信啊，我这辛苦痛苦的日子已经结束了啊，所以我现在年纪已经60多，我还是每天都不停的在跟着李伟跑啊，谢谢的，谢谢男子，掌声鼓励一下，真的。其实李伟在大三角我们开始的时候，我们就是在南姐的咖啡店开始的，后来这咖啡店也变成鹿胎素咖啡店，里面只要是摆摊的顾客也好，摆摊的做生意的也好了，都是我们产品的顾客，
所以真的是也要多亏南姐，我们再给南姐一个掌声。所以我在想象一个六十多岁的人，每天早上只吃一个罗蒂扎奶这样度过一天，你就可以想象得到那一种悲哀啊！到今天他的收入，有时候我看了真的哇，真的比一些上市公司的 CEO 还高，真的很棒，很棒，很了不起。好，那我接下来要问的这一位呢，也是在当中里面最老的一位，今年已经74岁了。虽然你看不出，他脱衣服的时候，他的皮肤好像20多岁，真的，真的，好。就是我们的安格利啊，好，那么安格利，我想问你哈，你觉得？因为之前你有可能有做过一些直销公司嘛，在 Reway 之前有、那么我想要问你一下，就是那么 Reway 跟其他的直销公司有什么差别呢？当然差别很大。我今天能加入 Reway 这个大家庭，我真的要感谢我的上线，尤其是我们的老板，他带来这么好的产品，帮助所有不健康的人找回他健康，甚至很多在垂死的边缘被我们拉回来。所以我当我第一次来看绿叶的时候，是我的上线带我去参加一些表扬会啊，跟这个见证会，我就被那边吸引住。因为在吉隆坡的时候，那500人里面，我没有看到一个我认识的传销人，因为没有传销人嘛。假如有传销的问题就很大的了，因为人就是很容易写量化，问题就是人的问题很多。无论你在一个体系或者是个系统里面，假如你不团结，你就会产生分崩离析，之后公司就很难做了。我希望大家今天在这个大家庭，我们要团结起来，我们有这么好的老板，还有这么好的产品，我相信我要做到我不能动为止，动到不能动为止。我还想再继续问下去，就是为什么你会认为有直销人的地方就是不好的呢？就是你之前有什么样的经验让你让你有这样的看法？因为有很多大间的公司，美国公司，它的 brand 产品都好太多了，你这个也好那个也好，一个人能够吃几样、所以我们赚不到钱。只有真正能够赚钱的只有上面的2%，他真的能帮助你吗？不可能的事，因为他做大之后，这边要照顾，那边要做，你必须要独立起来。所以我们在立位就有这种环境，很快你就是能够学习起来。以我这样没有经验的，从来没有上过台的，今天我也可以坐在这边跟大家分享，证明说我们的立位真正是训练人才的地方。而且你不要忘记，我在短短的6个月，我的经济已经独立了，而且我已经找到我的梦想，实现我的梦想。怎么这么讲呢？6个月，很爽，去纽西兰，哇，一大班人，80多个。假如你很有钱，你跟你家人一起出去玩的话，你没有这个感觉，是不是？大家是 OK。 除了 New Zealand 之后，哇，9月，哇，夏威夷嘞，这是我梦想的地方嘞，哇，真的我要感谢立位啊。11月包机台湾，300个人，开玩笑，做 first class 而且
住一个房间呢，啊，那个房间呢，我呀真的会怕嘞，一个人住太大了。台湾也是一样，到处都是一个房间，一个人住，哇，我很想跟Simon一起住啊，那个放空啊。再下来，在曼谷一样的，哇，那个房间两个嘞，哇，吓死人，一个人住了真的觉得太浪费了。你没有看到老板对我们多好，是不是？今天我们在这里所看到的，大家跟我一样已经知道这个产品真的是能够帮助人家了，是不是很容易做？还什么贵不贵的，哪里贵，3000多块人家治疗，他还说便宜了，太便宜了，是不是？重要的有没有效果。所以我劝大家，哦，好像刚才老板讲的，4年多来建筑自己的建筑已经有了，你还在观望，还在等，是不是？所以我们不要浪费时间了，大家一起来吧，掌声鼓励。真的好，那么再下来呢，我要问这个人，这个人也是在马来西亚从零开始的时候我们就认识了，然后就一直拼到今天。那么这个人呢，他也是开始的时候呢，真的不是开始，一直到今天他都是 VWay 的一个支柱，他的积极的态度，他的精神真的影响了很多很多人。那么今天的 VWay 呢，也有非常非常一个庞大的组织，他就是我们的光叔。好，掌声。各位李威的伙伴，当初我还没有问呢。早上大家好，我是马来西亚槟城东大三角的光速。李威刚开始的时候，就是我们的总裁老板去马来西亚跟 Simon Wong 在卡培林做，我也不知道他们在做什么，最后老板回了，还有 Simon Wong 带住 Lam Jack 跟老大，他们三个人在一间大三角洗衣球的美丽华咖啡店，我还没有忘记。Simon Wong， 我说我们大家一起来喝咖啡，他说我带了矿泉水，因为矿泉水喝了比较健康。那时候我都不知道他裤袋没有钱啊，所以他们就那么先开始说，哎，有这个李威伯爹的产品，不如你试试看跟去瑞士打那个阳台树的效果一模一样的效果，就是会年轻。我一路来得很怕老，我希望我保持不要再老下去，所以我说这个东西吃下去毒子，不是开玩笑，等下有什么问题呀，挖不出来不是死定，你们有什么证据？他们真的很厉害，一个星期内他们就拿到那个纽西兰的制造证书和新加坡的中央医院的证书跟卫生部的证书，所以我就认为纽西兰的产品新加坡可以进，因为
我一路来都对新加坡真的信心很大，所以我就帮他们啊买一套来服用，想要年轻。哪里知道服用了第五盒的时候，我完全不能跑路啊，不能走路，那个脚抽筋啊，腰骨痛啊。那时候我用爬气拿我的 handphone 打给男子，打给老大，被我骂到他们半死啊。我说宁北现在给你们害到不能跑路了，怎么样交代？那时候老大真的非常怕，他打电话去新加坡找老板，老板也是有可能会怕，他就去问他们的教授，所以他们的教授呢就跟他讲，哦，你向他恭喜啊，向他恭喜，因为这个产品它是吃下去会改善你的健康，所以他就会这边痛那边痛。那时候我就讲听到这样 OK， 相信你们继续服用下去。老大每天都是打包那个经济饭两包给我吃。最后我服用了这一套完了，真的我有感觉到，不是感觉罢了，是已经知道我有生痔疮的人痔疮不见了。腰骨痛也不见去，所以我健康之后我就感觉到这个产品不是开玩笑，身边的老朋友全部可以介绍，所以我就那天开始，我2008年12月开始我才买一套来服用，到2009年5月1号我就开始真正我去介绍朋友服用，那么朋友每一个人都说这个产品不错，所以我就拼到今天第五年了。那么4年前之前我又想到这个不错啊，产品是一技棒，可以当作是职业，当作是事业，我就那时候看到传销的比较，第一在马来西亚大大小小的传销公司都有600-700间，但是这600-700间里面我有看到立位与众不同，因为我有想到在槟城加一辆汽车，你们需要不需要打油？又要打油，又要过那个什么收入过路费，那个收入账不是啊？啊，一直下去，跟朋友谈几个来讲，都要花最少250块。第一次跟他们谈了，他们说要 OK。你要知道。他们要进 member， 要 member fee， 差不多80块到90多块，每一年都要你留，是不是？那么还要每一个月都要缅甸几百块，有些不止几百块，还要算千块，算千块是不是？那么我就想到，其他的传销公司有这么困难。回到来进了 member 交90多块，倒回去 member 进了，倒回去找他带着几百块的产品去送给他，
这几百块的产品送给他，已经寄第二套，寄第二次，不是第二套，第二次，那个第二次是不是一次250，两次是不是要花500？他进门不跟你买500，根本那500块已经不用本钱进了，你已经花掉了。你说传销可以做吗？很多人都是排斥传销，传销不能做。刚开始的时候，我光速也是排斥传销，但是今天为什么我在坐在台上跟大家分享？因为立卫公司它的产品是一级棒，与众不同。很多人都是有病症，治疗改善他的健康，而才进来立卫投入这个事业。所以你看，从槟城带两套产品，你去到怡保也好，找到一个中风啊，一个第三级的癌症，但是这两套给你卖去，两套只是轻轻两个人罢了啊。这两个人如果服用了，他找回他的健康的时候，不只是两套，有可能几百套、上千套，你们说有没有可能？有。两套17776，如果你已经是 member， 介绍费两个1600块，还有对中间对碰是不是有2400块，还有 margin 是不是2700多块？你去两次怡保花了500块，你们剩下多少？立卫可以做吗？可以。证明不是在立卫公司里面赚钱啊，在立卫公司里面赚家产啊。在其他的传销公司，他们的产品大都是卖什么？大都是日常用品、家庭用品、肥皂、肥皂粉、牙刷、牙膏。这个超级市场有得买吗？有。迷你玛格有得买吗？有。杂货店有得买。法玛系里面的南枣、丽枣才10多20块，有得买吗？你看，如果17776，我们两套的钱，你加一两问去他们的 stocky 啊，差不多那两问要满了，你要面对去找300个人，你不知道那个产品还卖得完吗？那300个人里面，需要吃饭，需要喝茶，需要车油，有没有钱赚？都是做亏本生意。所以我给大家了解，我光速今天坐在这里，大家我们大家一起来，我们有这么真正的老板，要发扬光大，世界十大啊，跟住他是不错的。所以我的支线、我的旁线、谁的线都是跟我一样，因为我支持着立卫拼到底啊。有立卫，我们大家都是有存在买家产，要不要？要。要就大家一起来。我光速今天讲到这里为止，谢谢各位今天啊，林主席这个领袖培训会，谢谢各位。所以老实讲，真的，我跟光速配合了这么多年哈，
真的，我还没有，我们不需要沟通了，已经到了不需要沟通的地步了，因为我还没有问他懂我要问什么。我们再给公司一个掌声啊，真的。那么接下来我想问安哥爹哦，安哥爹坐在这里静静，一般他在外面也是静静，很少讲话的一个人哈。那前几天就是之前我们在曼谷呢，吃早餐的时候，我们在最高峰会议哈，我们在酒店吃早餐的时候，我就听他聊起，啊，听他聊天，我才知道，他所讲的东西对我有很大的震撼。好，那我们来看哈，这而且最近安哥爹刚刚买到一辆 S350 哈。而安哥爹已经70岁了，他是不能够再跟银行贷款的一个人了，所以很多人会说叫你用你儿子的名字吗？不是，他是用现金付北门买的 S350。那么不过问题就是哈，什么安哥爹的之前过去，可能我们要从他身上了解一下，因为他出了这辆车过后，遇到什么样的情况？好，我们来问一下。哥爹，你出了这辆车过后，你身边的人怎么看？那么每个人觉得奇怪，为什么你突然间在这辆这样大车？你是不是跟人家驾车？那我朋友在问我，他问你是不是跟别人驾车？跟别人驾车。从来你都没有驾过车嘛，没有理由每天搭巴士的嘛。他突然间驾两辆车，他一定奇怪嘛。诶，我说你是不是跟人家驾车？我说是啊。他问你多薪水多少？我说1500块一个月。我跟他讲1500块一天。他说哪里有这样的驾车这样高的薪水？1500块一天啊！后来他讲了，问得很奇怪的时候，我就跟他讲：哎呀，1500块一个月了，不是这样。就是你不想解释了，钟老师。对啊。后来我的车，我一个朋友就来找我，他说：哎，后面没有位置泊车嘛，我就。我说我要出去了，你到我这个位置就可以了。他们他是一直驾到那边，把我的车顶住了。那辆车在前面，他顶着我的车，他以为我是后面那辆日本车嘛。哎呀，我说哎，你可以得给我出，这辆是你的呗？他讲，哈哈哈哈。为什么他们不相信你可以驾这辆车呢？因为我从来一路来都没有驾过车嘛，都已经很久了都没有车。不是搭巴士车嘛？一个人在那时候落魄的时候啊，什么车都没有啊，所以他们就不会相信嘛，哪里会相信？你根本都连买车都买不起了，那有本事驾这样大辆的车？就是说，之前他们认识你的时候是穷的时候。对呀、啊，对呀、啊。那个对我，安哥对我想问你，你做绿威多久了？一年两个月。是一开始一年两个月做到完吗？做到完。也难怪了，他时间太短了，变化太多。当然，真的有，当然人家会不相信哈。富哥爹，你觉得你现在做的怎么样？不错了，还可以。解释一下呢，怎么不错是这样？现在大概一个月能够12万出左右了。啊，你讲多一次，多少？12万这样了，平均了。OK， 都是靠朋友一般的支持了。所有的先生支持。你觉得最主要的原因，为什么可以让你赚到这样的收入呢？一个月？我有很多下线他吃了，好像那个人生对，他吃了啊，那个他的血糖很高了，他吃了血糖高到没有得量，已经量不到那个机器量不到他的血糖有多高，已经超过了，那么。他就进医院住了4天，我就去医院看他。他讲，医生叫我不可以吃。他讲，我说不用怕，你先试试看先。他在医院出来，我叫他再试多一次，这个一定可以的。结果他再试，吃了以后，他血糖降到剩下6点多，他就很高兴，非常的高兴。他每天叫医生跟他量那个血糖，
一个月后模拟的，一个月后他就出来现场找我了，他说可以了，可以了。结果就这样，他的生意在马六甲，在那个文莱，他的哥哥、他弟弟、那个妹妹，就听到这个消息啊，他们就在文莱就做起来了。现在文莱他做得很好。哦。啊、OK。那么当你要下线看到你家这辆车，他们有什么感觉？他们就觉得好像不是我的车就对了。哦、没有人相信啊，到现在。没有人相信。哦。但是有了这辆车以后，我的业绩增长得很厉害，因为很多我的下线他说，哎，我一定要超越你。你几个下线这样讲？啊，好多个。哇，那你和谁了？我他们几个都是超越我了。嗯、哦、啊，他们超越你就永远追不到你了。OK， 你说预备这段时间你最想感谢的是谁？啊，你最想感谢的那个人是谁？最想感谢的。那个李明佑啊，他的身份是最好的，他的样子以前一路来给人家看到，哇，他是一个很惨的人，结果他现在吃到这样好啊，每个看到哇，真的奇怪了，真的是有效应的，所以他的身份是他，我就当他做摇钱树了，每次带他去给人家看。所以 David 是他，你的摇 David 变成摇钱树了。两个队还有什么东西要跟大家分享吗？啊，没有了。来，我们感谢两个队，真的，也恭喜他，真的需要恭喜他哦。好，两个队今年70岁，现在做了 Reway 1年2个月，好，现在的平均收入是12万新币。它本身就是一个奇迹，这件事情就是一个奇迹，这件事情是我们从来这一生中都没发生过的，它发生在瑞威，真的，我们再一次的给安哥的一个掌声。那么好，那么接下来有两位，好、哦，是来自我们印尼的朋友，那么，第一位就是巴哈迪，巴哈迪是我们在印尼的第一站苏拉巴亚的时候呢，他是我们第一个加入的人，第一个加入 Reway 印尼的人。那么巴西门也是他的伙伴，就是我们都是一开始的时候就是我们这几个人在印尼的苏拉巴亚开始的。那么我可能需要找 IV 来帮我翻译一下，因为我希望他们用马上印度尼西亚来讲。那么，我先问巴哈迪啊，巴哈迪现在应该也是60多岁了。爸爸，他会你有没有爸爸？59。他今年59岁。59岁。我投资挺多的。那么我想问巴哈迪，就是为什么他会开始，为什么他会做 Reway 呢？是到底是什么东西吸引到他？当然除了产品以外，刚才很多人讲到产品了。Selain daripada produk yang sangat baik, apakah sebab-sebabnya bapa memulai perusahaan Reway? Selamat pagi.Saya memulai Reway dengan satu konsep yang sangat sederhana. Sederhana, simple. 他从事 Reway 开始是以一个非常简单的思想来开始的。Saya bukan orang pintar, bukan orang pandai. 他自认为自己不是个很聪明、很高智商的人。Saya memulai waktu pertama kali saya diajak datang ke Kuala Lumpur. 我开始的时候是被邀请来吉隆坡。
Pada saat saya di Kuala Lumpur, saya melihat ada 1200 orang di Hotel JW Marriott. 所以当时呢, 他来了吉隆坡, 就看了有 1200个人 在 JW Marriott的饭店。 Di sana ada banyak sekali orang yang berbicara tentang kesehatan dia. 当时呢, 所有在场的人 都是在讨论着健康。 Semua orang bilang saya tadinya sakit, sekarang menjadi sembuh dan sehat. 那很多人都是在那边说他以前有是什么的疾病，然后现在又怎么样的得到了健康。 Ada yang sudah masuk di peti mati. 那有一些呢已经差不多已经进去要关进去棺材了。 Bisa diangkat kembali dengan sebuah butir. 但是因为一粒的 butir 从棺材爬出来了。 Begitu banyak orang, tidak ada satupun yang kepada saya bicara tentang uang. 全部的人都没有一个人跟我谈起金钱。 Jadi saya berpikir ini perusahaan apa ya? 所以那时候我在想，到底这是什么样的一个事业呢？ Yang ada cuman dari begitu banyak macam penyakit dari kepala sampai kaki itu semua sembuh. 而且所有的疾病从头到脚都会康复。 Umur saya hampir 60. 我已经接近60岁了。 Dua tahun yang lalu. 2年前。 Saya pikir kalau benda ajaib ini bisa datang ke Surabaya. 所以当时我想，这么神奇的东西，这么神奇的产品能够来到苏拉巴亚泗水的。 Begitu banyak teman-teman saya yang juga sudah usur, sudah tua. 所以我有很多很多的朋友很老了，年迈了。 Banyak yang sudah sakit. 很多生病的。 Saya jadi tergelitik. Jangan-jangan mereka bisa semua sembuh. 所以我在想，可能也许因为这个神奇产品，全部都因此会好了。 Jadi saya pikir mungkin nanti satu saat saya meninggal akan banyak sekali teman-teman yang datang melayat, datang menghantar saya ke tempat peristirahatan terakhir. 所以他说，如果他把这神奇的东西带去苏拉巴亚，有一天如果真的他离开了人间了过后，一定有许许多多的好朋友都会来送行来感谢他。 Jadi dengan pikiran yang sederhana itu, saya mulai Riway. 就因为这么简单的想法，他开始 Riway。 那么巴哈迪，你做了 Riway 过后呢？你发现到 Riway 怎么样？你觉得？ Selepas bapa kamu mencuba di dalam Riway, apakah pandangan bapa atau perasaan bapa terhadap Riway? Saya pertama-tama melihat bahwa Riway ini punya satu benda ajaib. 我开始的时候就觉得 Riway 是一个很神奇的公司和产品。 Jadi saya segera mulai dengan memperkenalkan produk ajaib ini kepada teman saya. 所以开始的时候我就介绍这么好神奇的产品给我的朋友。 Pada saat itu saya masih bekerja. 当时他还在工作。 Jadi saya enggak punya uang. 所以他也没有很多的钱。 Jadi untuk mengundang orang itu pergi ke restoran itu harus punya uang.
所以当时他需要做饭局的时候，他都需要花到一些金钱。Riwe bilang tak apa, Riwe nanti bantu Pak Hadi untuk bikin di restoran. 所以当时呢 ，Riwe 就告诉他说，不要担心，我们会来协助你的。Pertemuan demi pertemuan dibiayai oleh Riwe. 所以每次的饭局都 Riwe 帮他来先付款。Pertama, saya hanya melihat Riwe mengatakan saya bantu, tapi ternyata bantuan ini datang terus menerus. 所以开始的时候，他只听到一句话是 Riwe 会帮忙，可是接下来他应验了我们的帮助是持续不断的、不断的在协助。Yes.Siapakah saya? 我在想我是谁。Saya orang apa? Saya juga banyak teman yang tidak suka sama saya. Saya ini orang apa? 我在想我只是一个很平凡的人，有很多人也不喜欢我的。Kenapa Riwe bisa memberikan bantuan begitu? Untuk apa? 可是为什么 Riwe 却愿意来协助我？到底为了什么呢？Jadi dengan bantuan yang semacam itu, maka saya mulai merasa harus mengerjakan ini dengan sungguh-sungguh. 所以就是因为公司的权力的一个资源，他告诉他自己，他必须要很认真的来从事 Riwe 这个事业。Saya tidak pandai, apalagi stem cell adalah sesuatu yang baru.我不是一个聪明的人，尤其 stem cell 对我而言是一个非常非常新的东西和事项。Saat itu, saya hanya punya hati yang sangat berterima kasih kepada Riwe bahwa saya dibantu。所以当时我心里就非常感激公司给予的资源和协助。Tak ada jalan lain selain saya harus jalan ke depan。所以我说我没有选择，我只能向前冲。Jadi bukan saya hebat。所以我说不是因为我厉害。Bukan kita semua hebat。不是因为我们很厉害。Tapi produk ajaib ini。但是是因为这个非常神奇的产品。Dia berjalan sendiri. 他会自己来讲话。Dia berbicara sendiri. 他会自己跟别人说话。Bagaimana produk ini bisa membuat kita semua ini menjadi miliarder? 到底这个产品如何让我们全部在座的成为百万富翁？ Bukan karena kita. 不是因为我们。Bagaimana produk ini bisa ada di tangan kita semua? 这个产品到底为什么会在我们大家的手中呢？ Pernahkah terpikir? 你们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 Kepada siapa kita harus berterima kasih? 所以我们到底应该谢谢谁呢？ Tidak akan berlebih kalau hari ini saya minta semua yang ada di sini untukBangkit berdiri. 我觉得我不过分。如果我邀请在座的每一位站起来，我觉得我一点都不过分。如果我邀请在座的每一位都站起来。Hari ini para miliarder. 在今天 ，Mari kita ucapkan.Terima kasih yang dalam kepada Dr. Lim. 让我们发自内心的来感谢我们的 Dr. Lim. Yes.
Terima kasih, Dr. Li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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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erima Reway 改变你一生哦，那么你可以跟人家分享一下吗？到底是为什么你会这样讲 ？Saya pernah dengar orang katakan, Reway telah menukar riwayat atau hidup Pak Simon. Mengapakah mereka kata begitu? Yes, okay. Tapi sebelum saya jelaskan, saya punya kisah. Hari ini saya akan bicara sedikit. Jadi hari-hari ini saya lihat.Riwe punya acara sudah puluhan kali saya hadir itu penuh sekali. 那他说在还没有开始他讲他自己的故事的时候，他先想说关于 Riwe 的办的活动。他说他已经不知道多少次出席 Riwe 的活动，但是每一次都是那么多座无虚席，那么的多人。Kalau hari ini yang hadir di sini, dia beli tiket bayar 100 Sing Dollar。其实他觉得今天来这里的人只是给那么区区的一个100块新币。Kalau di panggung ini ada Mick Jagger, ada Mick Jagger, Michael Jackson. 哦，他说如果是 Michael Jackson 的话，香港人都biasa, tidak heran itu. Itu orang mau lihat Michael Jackson bayar itu sudah biasa, itu umum. Tapi hari ini bayar 100 dollar.Kalian lihat ini, 5 orang tua, 6 orang ini. Ah, udah jelek-jelek begini. So, dia kata, jika ada orang yang membayar 100 sing untuk melihat Michael Jackson, itu sangat biasa. Tapi hari ini, kalian membayar 100 ringgit, dia kata, yang di sini adalah orang tua, duduk di atas panggung. Apa yang menarik? Apa yang menarik? Apa yang menarik? Kalau saya panggil di sini ada 10 orang, naik panggung, saya tanya, 10 orang, 10 macam jawaban.10 macam orang, 10 macam jawaban, 10 macam. Jawab apa? Answer. Answer. Ya, ya. 他是说如果十个人上来，十个人都会回答，回答什么？啊，你为什么来到这边呢？哦，回答就是你们为什么要来这一边？你有什么目的啊？喂，啊，你们要做什么？你们的目的是什么？为什么要出席？你们的目的是什么呢？买票。Kamu, eh, ni mahu beli tiket? Tapi saya katakan kedatangan kalian hari ini itu tidak salah, itu benar. Dia kata, "Kamu hari ini sebenarnya telah membuat keputusan yang paling benar, paling benar, iaitu untuk hadir." Dia kata, "Kamu hari ini sebenarnya telah membuat keputusan yang paling benar, paling benar, iaitu untuk hadir." Dia kata, "Kamu hari ini sebenarnya telah membuat keputusan yang paling benar, paling benar,而且最重要就是前面在座的这三排都是非常已经是生活经济非常好的人，yang sudah berubah nasibnya 180 derajat。而且他们是180度改变了他们的人生，来到了Riway。啊 ，sekarang saya jelaskan saya punya cerita。现在我要开始讲我的故事了。Saya mulai melakukan bisnis Riwe ini dengan kondisi yang sangat sulit, sangat susah. 我开始 Riwe 的时候呢，是在非常糟糕、很恶劣的环境。Sudah enggak punya duit. 没有钱。身体不健康。身体也不健康。真的别糟糕。他的身体的状况非当时是非常非常的糟糕和严重。小小的女儿，我有家庭，我要买饭吃。但是要你们有健康不要紧，我是有心脏病，要冒起 operasi， 但是不能有钱。所以当时的健康非常的不好，他有心脏病，要动手术又没有钱。Sedih nggak kalian? Susah nggak? 非常的贫穷，生活非常的辛苦。Tapi tahu nggak hari ini saya di sini?
可是各位你们知道今天我在这里nasib saya sudah berubah 180 derajat 我的生命我的命已经改了180度的转变tapi dulunya saya begitu saya masuk ke Riwe saya bawa ini produk ketemu teman sudah tidak beli tabuk mai 不要进了tidak beli刚开始的阶段，他拿着 Perdia 一个一个他的好朋友，他都去见，但是都没人要跟他买。不买不要紧，tidak beli tidak apa-apa. Tapi ada dia masih berkata, eh, 神经病啊你啊！Indonesia punya harga 2488. 就是印尼的价钱，当时是2488零零零，印尼盾。不要纠结干，就别带了。你神经病！哎呀，苏萨蒂很伤心，因为一直被人骂神经病。waktu itu mobil saya nggak punya。当时他没有汽车。坐摩托车。他是坐摩托。我回家流泪啊。今天 hari ini saya sudah beli dua mobil 今天他已经买了两辆汽车我买了差不多一个一个屋子差不多一个屋子我买了现在他们看马上你们现在你不懂我说现在你们是神经病你们神经病 kamu orang gila saya jengkung ren saya orang sukses sekarang 他说现在我他都跟人家说你们神经病而我现在是成功的人maka hari ini yang datang di sini percayalah saya yang berkata ini sungguh-sungguh benar-benar kisah yang nyata padiPak Teja, itu semua tahu. Oh, 以前是有摩托车。那我今天在这里，我要跟大家说，请相信我，因为我所讲的巴哈迪和巴德加都是亲眼目睹过我的过去。Jadi, tidak usah ragu-ragu. 所以不要怀疑。Pulang dari sini, cepat ambil keputusan.所以今天如果离开了这个大门，赶快做了一个决定。Jangan tunggu-tunggu lagi。不要再拖延你们的时间。Kesempatan tidak akan datang kedua kali。因为机会不会来你们的身上第二次的。那我们感谢马喜欢，非常精彩啊！不过骂人家神经病还是不好的。其实我在过程当中，有时候我在想哦，他这样的一个年龄。哦，还需要做这个东西，做到流泪，做到给人家讲，好、哦，我们根本都没有借口说我们是辛苦的，对吧？对，真的，我们真的必须要给这群非常伟大、Riway 的宝，好、哦、一个非常非常热烈的掌声，真的，真的，感谢他们，谢谢你们 ，Thank you。